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汤。在前面的课程中，我们分别学习了 Explorer、Search Tool 和 Source Control。这节课开始，我们将学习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工具 Debug。在我们的实际开发过程中 ，Debug 是找出 bug 的一个非常好的方式。而 VS Code 呢，对 Debug 支持的非常好，而且支持的编程语言也非常的多。为了学习在 VS Code 如何使用 Debug，我将 Debug 相关的知识分成了2个章节来进行讲解。第一部分呢就是第2章节，也就是目前这一章节。我首先会介绍 VS Code 调试的一些通用知识。这些通用知识呢，无论我们使用 VS Code 来调试哪一门语言，我们都可以使用到这些通用知识。在第6章，我会结合具体的编程语言来讲解这门编程语言的调试方法。比如说，我们想要在 VS Code 中调试 C# 代码，那我们该安装什么样的扩展？再比如，我们想要在 VS Code 中调试 Java， 那我们该如何去编写 VS Code 用于调试的配置文件呢？这一节课开始，我们首先会学习调试的通用知识。好的，我们首先看一下 VS Code Debug 里面到底有什么内容。我们首先打开 VS Code， 我们可以打开之前建的 demo 项目，在这个里面只有一个 readme 和一个 index.html。这时候我们可以点击第4个，就是 Debug， 我们点击看一下，发现这里面的按钮是被禁用的，我们无法点击。这是因为呢，如果我们想要在 VS Code 中进行调试，我们需要做一些准备。第一点呢，我们需要搭建好相应的编程语言的开发环境。比如说，我们如果想要用 VS Code 来调试 Java， 我们就必须要先在自己的电脑上安装 Java 的 SDK， 要配置好环境变量等等等等。第2步呢，是需要安装相应编程语言用于调试的扩展。不同的编程语言呢，在 VS Code 中调试需要借助不同的扩展。比如说，如果我们想要调试 .NET Core， 我们就需要安装一个叫 C# 的扩展包。如果我们想要调试 Java 代码，我们就需要安装一个叫 Java Extension Pack 的扩展包。第3点呢，我们需要配置 launch.json。launch.json 呢，是 VS Code 用于调试的一个特殊的配置文件。这个配置文件我们只有配好了，我们才可以进行相关的调试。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如果我们想要在 VS Code 中进行调试的学习，我们需要的准备还是挺多的。为了学习 VS Code 的调试工具，我们就必须要选择一门编程语言。这里呢，在调试的通用知识这一部分，我选择的编程语言是基于 Node.js 运行时的 JavaScript。这是因为呢，如果我们使用 Node.js， 第一，我们不需要安装额外的扩展；第二，我们不需要配置 launch.json。这是因为 VS Code 对 Node.js 支持的非常非常的好。在接下来的课程中，我首先会介绍如何在 macOS、Windows、Linux 上搭建 Node.js 开发环境。不过呢 ，Node.js 的开发环境搭建非常非常简单，既不像 Java 一样需要配置环境变量，也不需要像 Go 一样需要在特殊的目录下进行工作。在完成 Node.js 开发环境的搭建之后，我们就会基于 Node.js 来学习调试的通用知识。好的，我们下一节课见。